还是要咳嗽啊？咳，白天开始晚上咳。就很均匀。2个月不管他，天天一根冰棍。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，我们在治疗的时候一定要记饮食，像寒凉的东西、水果还有甜食是不能吃的。我们在治疗的时候一定要忌口，但是要忌到什么时候呢？总不能一辈子不吃这些食物吧。我总结了以下几点症状，如果小朋友咳嗽的时候没有达到这种条件的话，不忌口，咳就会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。如果小孩子符合以下条件，就可以慢慢恢复小朋友的正常饮食。第一点，小朋友如果还晚上和白天在咳嗽的时候，是不能吃寒凉的食物、水果还有甜食。第二点，如果小朋友在出虚汗的时候，也是要忌口的，因为出虚汗的时候，说明小孩子是体质虚弱，在排湿气的一个过程。这个时候如果吃寒凉的食物下去，会导致湿气更加严重。第三点，小孩子脾胃没有完全恢复，肺里面有沉寒，脾胃虚弱，孩子一吃的话，就会引起腹泻内动，就又会咳嗽。尤其是夏天的时候，家长想给小孩子吃寒凉的，吃水果，这是不正确的。稍微吃西瓜的话，就会复发。所以以上这3种状况，家长一定要注意。在咳嗽的时候，家长一定要忌口。